你知道吗？其实我们每天都在不知不觉中啊摄入塑料，有可能现在吃的食物中都含有塑料，而且量还不少。难道说我们的食物是塑料做的？其实这里的塑料指的并不是日常中的那些塑料，而是微塑料，它是指直径小于5毫米的塑料碎片。你别小看它，它可是无处不在的。微塑料主要来源于两个方面，一是大型塑料垃圾在自然环境中被分解破碎，二是工业生产中直接产生的微小颗粒，比如化妆品中的微珠、轮胎磨损产生的粉尘等。这些微塑料通过水流、风力等自然力量被广泛传播到地球的每个角落，包括海洋、河流、湖泊、土壤乃至空气中。世界自然基金会啊，对此搞了个研究，研究表明我们生活中各种各样用到塑料的地方，比如塑料袋、奶茶杯、瓶装饮料、塑料奶瓶、外卖盒，都可能会多多少少分解出一些极其微小的微塑料。而各种塑料分解出来的微塑料会进入大自然，藏在我们的食物里、自来水里、食用盐里等等，无处不在。那么微塑料分布如此广泛，我们每天又在不知不觉中摄入，那么它到底会不会影响我们的健康呢？你知道吗？其实我们每天不知不觉中啊都在吃塑料，它就藏在我们的食物中、自来水、食盐里。这些无处不在的塑料到底被我们吃掉多少，我们还有救吗？每个人在日常生活中啊很难完全避免与塑料的接触，从饮用水源到日常餐饮再到包装材料，塑料颗粒可是无处不在。你知道吗？一个普通人每月吃到的塑料大概有21克，这可是相当于吃了5颗骰子，半年下来就差不多是125克，也就是相当于吃了一只塑料拖鞋，一整年下来就有半斤了，而10年后可就吃掉5斤塑料了，基本啊等于啃掉一整个标准救生圈。如果你活到了79岁，那你这辈子算是吃了40斤微塑料，足够装满2个大垃圾桶。看到这里啊，是不是已经汗流浃背了？光是这食品添加剂就够咱喝一壶了，现在又来了个微塑料，难道咱以后真的会变成千年不朽的木乃伊吗？其实不用担心，我们生活中啊摄入的大量的微塑料无法被人体吸收，绝大部分都会随着便便带出，当然仍然会有少量的无法排除的微塑料会沉积在身体里，比如留在血管里。那么这些微塑料会对我们的健康产生影响吗？不要再吃塑料了，那些藏在我们日常饮食里的微塑料在无形中被我们吃掉，一个粥就相当于吃掉了一个瓶盖大小的塑料。塑料吃多了可是会中风的，难道小小的塑料伤害真的有这么大吗？可不要小瞧了塑料，那些微小到几乎看不见的塑料颗粒，它们会通过食物链的累积最终出现在我们的餐桌上，海洋、饮用水甚至空气中都可能有它们的踪迹，一旦进入人体总会有一些排不出来的。而这些留在人体内的微塑料，它不仅能够穿越肠壁进入血液和淋巴系统，甚至可能影响到肝脏、肾脏等关键器官。更糟糕的是啊，这些微颗粒啊还会刺激免疫系统，引发不必要的炎症反应和过敏问题，长期累积还可能让自身免疫性疾病找上门。科学家们发现，他们甚至能潜入人类动脉，大幅升高心脏病、中风及死亡的风险。与那些没有在动脉中检测到微塑料的人相比啊，动脉中含有微塑料的人发生心脏病、中风或死亡的风险会显著增加。因此减少微塑料摄入刻不容缓，那些你觉得没什么的塑料可是随时在危害你的生命。减少日常对塑料制品的使用更是在保护我们自己。一只活鸭80块，路边的烤鸭却只要30，这里面的水到底有多深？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啊，烤鸭店几乎遍布大街小巷，就连高档餐厅烤鸭也是明星菜品，但大多数的烤鸭价格都没有活鸭价格高，一般是在30到40元左右。流动摊贩卖的烤鸭价格更是夸张，最低只要15一只。相比之下，活鸭的价格就要有点高了，有些地方卖70-80一只，某些地区啊可能还要上百块。
那么活鸭的价格为什么要比烤鸭的价格高得多呢？明明后者的生产成本可能会更高，那烤鸭行业的背后到底藏着什么样的猫腻呢？这种鸭子真的可以放心吃吗？其实之所以会出现这种情况，在于烤鸭和活鸭的品种不一样。烤鸭店里啊，常用的品种是白羽肉鸭系列。这批鸭子啊，原本是被养来提取羽毛制作羽绒服的。后来商家发现啊，鸭子身上的羽毛全部被拔干净之后啊，把它们丢掉就显得很浪费。于是就将这些剩余的鸭子肉贱卖到小吃店，当制作烤鸭的原料。由于鸭子的品种不一样，生产周期自然也会有所差异。白羽肉鸭生长周期极快，一般不会超过30天。它们对于生长环境也没有特别多的限制，即便是生活在脏乱差的环境里，也是能够很快长大成型。不过，这类品种的鸭子也有着明显的特点，比如说口感。为什么一只烤鸭只要30块，而一只活鸭却要80甚至更高？烤鸭用到的鸭子可能是被用养来提取羽毛做羽绒服的白羽肉鸭系列。这种鸭子的口感很柴很差，那为什么商户用它做成烤鸭却能够色香味俱全呢？如果没有大量的香料来调味，这类鸭子的口感上就远不抵农户家饲养的鸭子肉质鲜美。可这些缺点在烤鸭店老板的眼中，一切都能够化腐朽为神奇。他们会用几块钱一斤的白羽肉鸭先腌制后烧烤，然后再添加必要的佐料，最终鸭肉会变得更加紧实。除了品种不一样之外，烤鸭与市面的活鸭在重量上也有很大的差别。不知道你发现没有，市场上它活蹦乱跳的鸭子虽然肉质很鲜美，可是它真的重啊，一只少说也有4斤往上。而你想用20块买来一整只烤鸭，只要放在手上掂一掂，你就会发现烤鸭的重量大多不会超过2斤。相信这时有人会反驳，说烤熟的鸭子和活鸭当然不一样，烤鸭没有羽毛和内脏，高温也使它们的油脂和水分不断的挥发，重量自然比不过活鸭了。能提出这种问题的大多是不了解烤鸭店的烹饪过程。烤鸭明明比直接买活鸭更需要时间和成本来烹饪，那为什么烤鸭的价格还没有活鸭一半高呢？原来烤鸭在品种、烹饪方式等多方面都有猫腻，这里面的水还真不是一般的深。为了能够让烤鸭色香味俱全在烘烤之前老板会花时间对烤鸭进行腌制，这样烤起来才能让鸭子看不到本来的成色。总归一句话，烤鸭在没被烹饪之前，重量确实比不过普通的活鸭。还有一个重要的细节，大家可不能忽略了，在烤鸭身上你是见不到鸭血、鸭胗、鸭掌、鸭翅、鸭脖的，鸭身上的这些部位全已被掏空，并且单价都卖得很贵。烤鸭说白了只是一个空架子，值钱的东西早就已经被掏空。商家能利用空架子再赚一部分收入，怎么想那都是划算的买卖。不知道大家信不信价值决定价格的这句话，有些无良商家毫无底线，为了能够有效的控制成本，他们在批发鸭子的时候会选择收购成本更低的材料，其中并不缺乏病死的鸭子来以次充好。如果在流动商贩手中你能用15块买来一只烤鸭，那可就要好好想想这鸭子在被收购时它的价格是不是要比15还要低？那它能是什么鸭子？这样的鸭子真的可以放心吃吗？大家可要好好斟酌。